充足的睡眠对我们非常重要，然而睡不着觉，有一部分原因是你身边的他打着震耳欲聋的呼噜，这是不是你苦恼的呢？不用担心 ，Naditronic 智能止鼾枕来了。纯物理式止鼾不干扰睡眠，睡觉打鼾是因为上呼吸道内软组织间的间隙缩小导致呼吸阻塞造成的。而 Naditronic 它只需3步：侦测、充气、转动头部，轻松帮你止鼾。打鼾时，控制盒会自动智能识别使用者的鼾声，然后控制系统命令气泵对气袋充气，使得枕头中间部分鼓起，头部向两边稍微倾斜，拓宽气道，减少打鼾。枕头里放置的气垫只有5毫米厚，所以枕上去感觉不到异物存在。气垫的充气量有5个档位调节，每隔5秒充气量增加1档，90秒后气垫内充气量会逐渐减少，恢复成原状。充气垫里没有任何电子元件，安全无辐射，连孕妇也适用，其他人更可以肆无忌惮的想用就用了。连接手机蓝牙后可搭配 APP 使用，实时监测睡眠质量，记录止鼾效果。此外，1.2米长的充气管可以把控制盒放在足够远的床头柜上，不会产生任何压迫感。你还可以不用止鼾枕的枕套和枕芯，换上自己的荞麦或者记忆棉枕都可以。只是记得要把充气垫放到枕芯下方，就可以让你每一天都拥有舒适的睡眠。视频来自 Naditronic 由 Nex 无限创意翻译剪辑制作。